查找泄漏点是检漏技术，常采用的方法是在管路系统中加氮气或者制冷剂，加氮气时压力为12兆帕左右，加制冷剂时压力为3兆帕左右，然后在检漏处如接头的地方、焊接口等涂上肥皂泡，看是否有气泡冒出，有气泡就是泄漏点。检漏一般要检查这些接头，这是最容易泄漏的部位。检漏时给这些接头上涂上泡沫，看有没有气泡鼓出。如果有气泡出现，说明有泄漏，需要重新安装接头。请看这个接头没有气泡出现，说明它没有泄漏。下面我们再检查室外机组大阀和小阀处有无泄漏。注意，气泡已经出现，如果出现这样的气泡，就说明有泄漏，这个接头需要拆开重新安装。如果接头处的喇叭口损坏，需要重做喇叭口。做喇叭口之前，先要用割管的方法割掉损坏的喇叭口。下面演示割管和喇叭口的制作方法。这是割管器。好，下面操作。将割管器上到需要割的铜管上，然后旋紧手柄，进行旋转整个割管器。好，割管操作完成。下面介绍做喇叭口的操作。这是一个扩口器，将需要做喇叭口的配管插入合适的孔径内，然后进行固定。固定完以后，进行扩孔。注意，扩孔之前需要将扩孔的部分用锉刀搓平，搓掉毛刺。现在将胀管器安装到配管上，进行旋紧。好，现在已经完成扩孔过程，请把这个下来。打开夹板，请看，喇叭口已经做好。注意，喇叭口应该做的厚薄均匀，没有裂缝。下面演示接头连接的操作方法。注意，管道的连接处是最容易出现泄漏的部位，所以安装时喇叭口要对正，不能歪斜。上螺母时要用力均匀，上不动时要调整喇叭口的位置在上，一定要上紧。现在大阀与小阀与配管的连接头都已经上好。热交换器灰尘较多时，
会影响热交换能力，使制冷制热的效果变差，严重时会影响整个系统的正常工作，需要进行清洁处理。下面我们来演示清洁过程。清洁主要是清洁冷凝器蒸发器的散热片，散热片的缝隙比较小，容易被灰尘堵住，影响热交换能力。清洁使用氮气清洁为好，也可以用刷子刷和水洗。下面演示用氮气吹的方法。现在演示窗式空调的清洁过程。清洁也主要是清洁冷凝器散热片。应该清洁到散热齿片通风畅通，就可结束操作。管路系统中有杂质、水分以及其他脏物时，将会造成堵塞的现象。要通过用氮气吹管道的方法，将系统内吹通，并排出杂质、水分等脏物。这个过程称为吹污。发生堵的现象以后，要将过滤器这个部位焊开。现在焊开过滤器的下端。过滤器已经焊开，下面我们从大阀的旁通孔接入氮气进行吹。好，现在打开氮气，从这里观察有无脏物吹出，同时打开压缩机，从这里观察有无脏物和水分吹出。刚才我们看到这里有水分吹出。好，刚才在吹的过程中，另外发现一个问题，发现这里在漏气，说明这有泄漏点，所以说要进行补焊一下。现在补焊完毕，再进行吹管道。注意，吹的时候仍然要打开压缩机。打开压缩机的目的是为了使管道内的压力增大，以便有利于吹出脏物和水分。吹的时候用手按下管道口，然后放开，多反复几次。好，基本上已经吹干净。注意，吹的过程中，这个口不能松开，用手把它堵住。下面将氮气管接在小阀的入口处，吹毛细管和过滤器部分。
打开氮气瓶阀门，好，气体从这里吹出。如果有气体吹出，说明毛细管没有堵；如果没有气体吹出，说明毛细管有堵的现象，需要更换毛细管。压缩机缺冷冻油，将会出现压缩机响声异常、工作电流增大以及外壳温度升高，这时需要加冷冻油。下面演示加冷冻油的操作技术。压缩机加油要在压缩机运行的状态下，从回气管轻轻加入冷冻油，冷冻油的标号是25号，加注的数量为250克左右，不能加多。如果加多了，要从高压管喷出，也就是从排气管喷出。好，下面演示加油过程。加注结束。现在演示给电机加油操作。这是一个室外机组轴流风机的电机，我们来进行操作演示。先打开电机盖，注意电机盖有几颗螺丝固定，先要下掉螺丝以后才能打开。好，这就是电机的扰阻。下面进行加油。加的油为普通的润滑油。拿下转子，给轴承里边滴入润滑油，然后旋转一下，使油均匀渗入。好，再给这边的轴承加油，用同样的方法。滴入到轴承上，然后再旋转一下，使润滑油侵入。好，加油过程操作完毕。现在恢复安装。按照拆卸相反的顺序，将电机安装好。安装好以后，就可以上机。电气控制系统的作用是：第一，提供各种电机的驱动电压，包括压缩机中的电机、各种风机中的电机。第二，温度控制，调节室内的温度保持在一定的范围内。第三，保护控制，
对压缩机、风机等贵重零部件进行保护，例如过热、过流保护。第四，除霜控制。冬季在制热时，当室外温度处于摄氏0度以下时，空调器工作50分钟以上，将会在室外机组的热交换器表面结霜，使空气流动受阻，影响制热能力。除霜控制电路将会根据结霜的情况自动控制除去热交换器表面的结霜。现在介绍控制电路的工作过程。这是一张控制电路的工作流程图。尽管不同的空调器有不同的控制电路，但是它们的工作流程基本上是相同的。上电复位是指空调器接通电源以后，首先对微处理器复位，进行初始化，也就是回到初始状态，然后对控制电路的输入指令进行扫描，检查是否有开机的指令输入，如果有，进行开机并且显示；如果没有开机指令，反复进行键盘扫描，处于待机状态。空调器在待机状态时，所有的制冷部件均不工作，但是以微处理器为中心的控制电路仍在工作，并且不停地对输入指令进行扫描。一旦接到用户的指令，就进行相应的工作。开机以后，先检查保护电路是否正常，如果保护电路不正常，进行报警，整机处于待机状态。如果保护电路正常，进行测温过程，检查室温以及其他温度，测得的温度送到显示器进行显示。如果输入指令是自动模式，空调器自动运行；如果输入指令是制冷，控制电路控制空调器制冷运行。制冷时将室温与设定温度进行比较，如果室温高于设定温度，控制电路控制进行制冷。当室温达到了设定温度时，控制电路控制压缩机停机，停止制冷。当室温高于设定温度时，重新进行制冷。如果指令是制热，首先要检查是否需要进行除霜，如果需要除霜，进行除霜运行；如果不需要除霜，就将室温与设定温度进行比较。如果室温低于设定温度，控制电路控制进行制热。当室温达到设定温度时，控制电路控制压缩机停机，停止制热。当室温低于设定温度时，重新进行制热。在这个过程中，如果满足除霜条件时，进入除霜运行。如果空调器输入的是除湿运行指令，空调器工作在除湿状态。目前，空调器的控制电路大多都采用微电脑控制电路。比起
简单的继电器控制电路，它的功能更完善，当然电路也比较复杂，所以我们主要介绍微电脑控制电路，通过剖析一个典型的空调器控制电路，来讨论电气控制系统的工作原理，并且对关键性的元器件进行介绍。这个柜机的控制电路采用的是仿松下控制电路，在后面的演示中，我们要用到这部分电路。这是一个仿松下空调器的控制电路图，其他空调器的控制电路与它大同小异，甚至许多国产空调器都采用了与它相似的电路，如美的、春兰等牌号的空调器。通过这个电路分析，我们可以理解和掌握空调器的控制原理，这对分析、判断、处理电气控制系统的故障是必不可缺少的。这是与图纸配套的仿松下空调器控制电路的电路板，也称为主控电路板。它除了微处理器与原型号不同以外，其他基本相同。这是微处理器，它的型号是 97C51， 这是一个8位单片机集成电路，已经写入了控制程序，它是电路的控制中心。注意，在维修中不能用没有写入程序的单片机集成电路进行更换。一般微处理器集成块不容易损坏。这是电路板的微处理器，型号是 97C51。严格的说，写入了控制程序的单片机不能使用 97C51 的型号，而应该采用厂家自编的型号。我们在分析集成电路组成的控制电路时，要重点理解集成电路的引脚功能，不必考虑其内部的结构。一般在分析数字集成电路引脚的电压时，采用高电平和低电平来表示。高电平是指 1.5 伏到5伏的电压，低电平是指 0.2 伏到0伏的电压。IC1、IC2 是驱动集成电路，型号是 ULN2003， 它是一个有7个独立反向器的集成电路。IC2 只用了6个反向器，作为6个继电器的驱动电路。反向器就是反向放大器，它的输入输出相位相反，输入是低电平时，输出就是高电平；输入是高电平时，输出就是低电平。本来用一个集成电路就可以完成驱动继电器的任务，由于这个微处理器是低电平输出驱动，也就是某一个引脚有控制输出时，该引脚变为低电平，所以增加了 IC1 集成电路起导向作用。例如，如果控制继电器接一的引脚39角为0伏低电平时，它送到 IC1 一角， IC1 的16角变为2伏左右的高电压，它送到 IC2 的一角， IC2 的16角变为 0.5 伏左右的低电压。继电器介一
桡组左端为12伏的电压，右端为0伏的电压，该继电器动作。没有 IC1 起导向作用，继电器就无法动作。这是 IC1， 它是导向集成电路。这是 IC2， 它是继电器驱动集成电路。这两个集成电路损坏以后，可以直接用同型号的集成电路更换。驱动集成电路容易损坏。IC3 集成电路用于控制导风叶步进电机的转动。步进电机的特点是，它既可以正转，又可以反转，转动不是均匀的，而是一步一步的转动。这是控制步进电机的集成电路，也就是 IC3。控制步进电机的信号从这个插座输出。接1、接2、接3、接4、接5、接6是6个继电器，分别控制压缩机、室内风机、室外轴流风机4通阀的供电电源。请看，这就是控制压缩机、风机以及4通阀的继电器。继电器是一个能接通电路的控制器件。这是继电器的内部结构，白色部分是绕组，它是由一个线圈、一组或者几组接点以及带动节点运动的衔铁组成。它的工作原理是，当继电器通电以后，铁芯被磁化，产生足够大的磁力，衔铁运动使动节点与进节点接通电路。当桡组线圈断电，衔铁返回原来位置，动节点与进节点断开了电路的电源。继电器一般由直流12伏控制其动作。请看这张电路板上的6个继电器，其中3个是室内风机电源接通与档位调整控制继电器，另外2个小型继电器，它是4通阀和外机轴流风机电源控制继电器。这5个继电器都是直流12伏供电。它的节点容量是，工作在220伏电压时，节点电流为5安培。这个大一点的继电器是压缩机电源控制，它的桡组控制电压也是直流12伏，节点的容量是，电压为240伏时，可通过的电流为30安培。下面介绍控制系统的必备工作条件。控制系统的必备工作条件，首要的是它的供电。一般控制系统损坏往往是供电不正常所造成的，所以维修控制电路要把供电的来龙去脉搞清楚。请看220伏的交流式电源通过保险管和 H2
热保护器夹在变压器的初级。变压器有2组交流输出，一组是交流9伏，经整流滤波稳压以后输出5伏的直流电压，供为处理器、发光二极管、复位电路等电源。变压器另一组是交流13伏输出，它经整流滤波稳压后输出12伏的直流电源，提供驱动集成电路2003和继电器扰组的电源。这是电源变压器，这是整流二极管，这是滤波电容，这是12伏的稳压集成块，这是5伏的稳压集成块。下面我们来测量一下稳压输出的电压。好，下面测这2个稳压输出的电压值，一个为12伏，一个为5伏。这个稳压集成块输出电压为11.93伏，属于正常范围。再测这一个，注意测的时候接到稳压集成块左右2个引脚，它测出的电压为5伏，属于正常范围。如果这2个电压正常，说明整流滤波电路工作均正常。这种能说明一部分电路正常与否的电压，我们称为关键点电压。微处理器是一种数字集成电路，它不同于模拟集成电路。模拟集成电路只要满足电源一个条件就可正常工作，而微处理器一类的数字集成电路需要有3个基本工作条件才能正常工作。这3个基本工作条件是：一、电源电压一般为5伏；二、复位信号，复位信号是在加电的瞬间，用一个低电压加到集成电路的复位引脚上，复位完成以后，复位引脚的电压回到高电平，使集成电路内部的程序回到初始状态，从初始状态开始工作。3、时钟信号，它是用于协调集成电路内部步调一致的工作。这3个基本工作条件缺一不可。我们来看这个微处理器，它的31角和11角是5伏电压的引脚，时钟振荡器是由18角、19角以及 X4M 陶瓷振荡器或者晶体振荡器组成的，它产生4兆赫兹的信号作为时钟信号。一般测量时钟信号需要用频率计，也可以用万运表测引脚上的电压来判断是否正当。复位电路是由3极管 T1、T2 组成的，微处理器的13角是复位引脚。复位电路除了向13角提供复位信号以外，还具有延时作用，这是为了保护压缩机。压缩机在断电以后不能马上启动，要等压缩机内部高低压平衡以后才能启动，这个过程大约需要3分钟左右。
延时电路的作用就是在电源断电以后，控制微处理器3分钟以后才能工作。复位电路的工作过程是这样的：加电以后，由于电容 C16 上的电压不能突变，所以3极管 T1 基极的电压较低，不足以使该管导通。它的基电极为高电压，大约为5伏左右。该电压加到3极管 T2 的基极，使其导通。该管的极电极变为低电压，这个电压加到微处理器的13角，使其复位。由于电容 C16 充电有个过程，3分钟以内不足以使 T1 3极管导通，所以3分钟以内微处理器仍然不能工作。3分钟以后， C16 充的电压逐渐上升，到足以使3极管 T1 导通。该管的极电极电压变为低电压，这个电压使3极管 T2 截止。T2 的基电极变为高电压，这个电压加在了微处理器的13角，这时微处理器才能正常工作。这时复位引角，也就是13角的电压应该是5伏左右。前面已经说明，电气控制系统的主要作用就是控制压缩机、风机、四通阀的运行。下面具体介绍控制过程。首先介绍一下压缩机、风机电机的驱动电路。这些电机都是单向感应式交流电机，它的驱动电路采用 PSC 电路。所谓 PSC 电路是指电容运转电路。请看图，这些电机有2个绕组，一个是主绕组，也称为运行绕组，另一个是辅助绕组，也称为启动绕组。在启动绕组中串有一个运行电容 C， 这是一个金属化指界电容器，它的性能要求比较稳定。这就是压缩机电机的运转电容，它的耐压是交流300伏，它的容量是25到50 μF。这是室内风机的运转电容。这个电容的测量方法，准确的方法应该用电容表来进行测量。如果用万用表测量，只能测量它是否有漏电。用万用表最高档位的电阻档来测量，如果它有阻值，说明有漏电。下面我们演示一下测量过程。好，现在用万用表电阻最大档位进行测量。现在这是在充电，经过数分钟的充电以后，现在表值显示为无穷大，这就说明这个电容是好的。如果经过长时间的充电而仍有电阻值，甚至电阻值很小，说明该电容漏电，需要进行更换。这种电路不像冰箱压缩机
电机电路，需要启动电容和启动继电器，它没有这两种元件。它的优点是电路简单，可靠性高，启动转距小，功率因数高，运转电流小。有些大制冷量压缩机单向电机的驱动电路中有启动电容和启动继电器，小型的压缩机中没有这两个元件。这里要说明一点，对压缩机电机来说，由于启动转距小，一定在高低压平衡以后才能进行启动，所以当瞬间断电再启动时，如果间隔时间太短，可能会出现过载现象，所以必须有过流保护装置。现在讨论压缩机控制过程。M1 是压缩机的电机绕组， C27 是运转电容，它通过过热过流保护器 H1 以及继电器接一的接点开一与220伏的市电源接通。继电器接一动作，开一节点接通，压缩机才能工作。要使继电器接一绕组带电动作，集成电路 IC2 的16角必须变为低电压。按照前面的分析，它对应的微处理器的39角应该是低电平。这个微处理器控制输出引脚，它的低电平为 0.02 伏，高电平是 1.5 伏左右。IC1 是5伏电压供电，它的输出引脚低电平为 0.5 伏，高电平时2伏左右，这是倒向集成电路。驱动集成电路 IC2 是12伏电压供电，它的输出引脚低电压为 0.5 伏，高电压为12伏左右。大家要注意，这几个电压的对应关系要搞清楚，它们是关键点电压，是判断故障的依据。在制冷、制热、除湿、除霜状态下，压缩机都应该运转。下面我们演示一下压缩机绕组的测量。测量绕组的电阻值用万用表的电阻档，一般要将电阻档放到最小的阻值，这里是放在200欧姆的阻值。首先我们来测主绕组的阻值。请看，主绕组的阻值为 4.1 欧姆左右。下面再测辅助绕组的阻值。辅助绕组的阻值为 5.3 欧姆左右。如果绕组的阻值为无穷大，说明绕组已经断开。如果绕组的阻值比正常时的绕组阻值小很多，说明有扎间短路的现象。上述两种情况都需要更换压缩机。我们来看室内风机的控制过程。室内风机用 M2 表示，它的电源受保险管 FU 和热保护器
H2 的保护，由继电器接2、接3、接4的节点开2、开3、开4控制，它们分别对应的是高速、中速、低速3种不同的风速。当继电器接2动作，开2接通，风机高速运转；当继电器接3动作，开3节点接通，风机中速运转；继电器接4动作，开4节点接通，风机低速运转。继电器接2、接3、接4的扰阻分别与集成电路 IC2 的13、12、11角相接，受微处理器36、35、34角的控制。如果发现风机运转不正常，应该查上述引脚的电压，它的引脚电压值与前面介绍的相似。室内风机在制冷、制热、除湿状态下都应该运转。下面演示室内风机绕阻的测量。室内风机绕阻的阻值测量可以在风机连接主控电路板的插头上来测。风速的档位不同，绕阻的阻值也不同。高速档电阻值大，低速档电阻值小。这是低速档的阻值为34欧姆，这是中速档的阻值为63欧姆左右，这是高速档的阻值为150欧姆左右。不同的风机绕阻的阻值有差异，但如果绕阻的阻值无穷大或者过小，而且风机不转或者运转不正常，都需要更换电机。下面介绍室外轴流风机的控制过程。室外轴流风机用 M3 标示，它的供电也受保险管 FU 和热保护器 H2 的保护，受继电器接6节点开6的控制。继电器接6扰阻接在集成电路 IC2 的14角，它受微处理器37角控制。室外轴流风机在制冷、制热、除湿状态下都应该运转，它在除霜状态下不运转。这是室外机组的接线部分，这是它的接线板。这3根线连接室内机组。一是电源的公共端，2是压缩机和风机电源，3是4通阀电源。正常情况下，1角、2角的电压应该为220伏左右。下面我们来测量一下。好，核电。测出的电压为230伏左右，属于正常范围。4通阀用 SD 标示，它的绕阻
供电受保险管 FU 和热保护器 H2 的保护，受继电器接捂的节点开捂控制。继电器接捂的绕组与集成电路 IC2 的15角连接，受微处理器38角控制。它在制热状态下应该动作，在制冷除霜的状态下不动作。下面演示四通阀绕组的测量。这个四通阀的绕组在这里，这是它的阀芯，这是连接管道。下面我们来测一下绕组的阻值。正常情况下，四通阀绕组的阻值在几百欧姆到1氦多。下面进行测量。请看，这个四通阀绕组的电阻值为693欧姆左右，这是属于正常范围。在制热的状态下，一角、二角和一角、三角都有220伏左右的电压。一角和三角这个220伏的电压为四通阀动作提供电源。好，现在核电。现在我们看一下制热状态下这3个端子的电压情况。一角和二角电压为230伏左右，这说明压缩机和风机供电正常。再测一角和三角，它的电压也为230伏左右，这说明四通阀供电也正常。下面总结一下不同工作状态下压缩机、风机、四通阀以及继电器工作特点。这些特点可以帮助我们判断故障部位。一、制冷状态。压缩机、室内风机、室外轴流风机工作，继电器接1、接6必定动作，继电器接2、接3、接4其中必定有1个动作。二、制热状态。压缩机、室内风机、室外轴流风机均与制冷状态时一样，所不同的是，这时四通阀应该工作，也就是继电器介捂动作。三、除霜状态。除霜状态时，压缩机运转，室内风机和室外轴流风机不运转，这时继电器接1动作。如果没有除霜电路，这时压缩机和室外轴流风机用一组电源供电。四、除湿状态与制冷状态相同。